雨下得又急又猛，雨点非常密集，拍打在路面上，发出巨大声响。深夜时间吵得人难以入睡，短时间内路面就开始积起水来。新北市19号深夜下起滂沱大雨，深坑区北深路一段与深南路交叉路口，汽机车、行人涉水而过，水还一度淹到脚踝。它淹多高？差不多这里吧，到脚踝。是从山上这样下来的，它会1点的左右的时候开始一直流，它从那个半山腰那边吧。积水的情况已经影响到用路人安全，可以看到路面泥泞不堪，还有许多枯枝落叶，一片狼藉，宛如台风过境。远景消防以及清洁队也马上到积水路段协助清理。后来雨势渐渐变小，积水也在将近凌晨2点半的时候完全消退。不过不止这里有积水的情形。福州桥往树林方向已经整个淹水，好几名骑士穿着雨衣，面对眼前的积水非常无奈，根本难以行驶，干脆直接下车，用推的回家的路变得遥远又艰辛。另外，在中和区雨水更是直接流进民宅，雨水直接淹进家中，树叶、沙子也都流进屋里。好夸张哦！这水也太深了吧！民众拿着打扫工具拼命把雨水往外推，直呼真的太夸张。家中的柜子也进水，赶紧用毛巾堵住门的缝隙，但家里还是免不了被大雨袭击。往外看，柏油路上满满都是水，汽车轮胎更是直接泡在水中。20号、21号受到东北季风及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桃园以北、东北部、东部地区及北部山区有阵雨或雷雨。气象署也针对东北部地区发布豪雨特报，民众出门在外务必小心。